不会太大声吗？不会，不会，就它比较大一点大，可以吗？好好好，这都可以。如果太大力的话，你们可以给我一个暗号，就是中指。知道啊，对。去年有发行了一张 EP， 然后，对，今天做了写照，然后都是一些喜欢的，都是要以后。